你准备好了吗？嗨，欢迎来到本期视频，我是 Sophia。今天的视频主要是讲如何给Soso洗澡，因为猫不是很怕水嘛。我在网上看到好多给猫洗澡的视频，但那些视频呢，我觉得都是比较专业性的，而且都是宠物店的，所以他们在洗澡的时候就很有技巧，但是他却没有仔细的告诉你他是如何给猫洗澡，猫又不是很反对的。大部分洗澡的时候都是特别的闹和嘈杂。后面我发现，我换了个方式给它洗澡，现在洗澡对我来说觉得还挺方便的。但唯一不好的就是吹干，我们家吹风机声音还是比较大的，所以导致它吹的时候就很害怕。如果你们要是有别的洗澡的方法，或者是好的可以推荐给我的，也可以在下方留言。所以今天我要让你们看一下如何在简陋的环境下给Soso洗澡。我现在去换个衣服，就给它开始洗澡。我一说洗澡，它就躲得远远的。我给你们看一下它躲哪儿去，你看它躲那儿去了。天哪！贼不喜欢洗澡，但是好在的是他洗澡还挺乖的，所以就也 OK 了。Soso，洗澡了哈 What？ 你真的有点脏哎，你已经有半年多没有洗澡了，你最近就一直在舔，是不是？这是凝固粉，加水，让它适应一下啊。好嘞，不高兴啊？有多不高兴啊？你讲讲有多不高兴？站，好了，好嘞，站好，嗨，看里面，外面我们没有人，看里面，嗨。看在里边，宝贝，乖，看里面，外面没有人，来，手抓好了，手抓好，明明这么舒服，为什么叫？哦，不高兴，为什么不高兴？明明你很舒服，不是吗？为什么不高兴啊？你跟我说，为什么不高兴？我爱洗澡，乌龟跌倒，小心跳蚤好多泡泡，潜水艇在祷告。你是小白猫吗？洗沙沙，哇哦！每次洗澡连哄带骗，好嘞。我爱洗澡，皮肤好好，带上羽毛，唱跳跳。你看这手这样抓着，你有多不高兴哦？我帮你洗脸跟你自己洗脸难道不一样吗？想出去啊？不走，你看，大家都笑话你了，说你还不乖，对不对？大家都笑话你，那你是不是要乖？不要让他们笑话哈！我宝贝是超级爱洗澡的。叫我干嘛？好了，再洗一遍就行。这么涮一涮就好了，涮一涮就出锅。来，哎呦，出锅了，我的宝贝出锅了。明明很舒服，是不是？明明就很舒服。小屁屁洗，马上就洗好。那这手也得洗干净吗？那脚要不要洗干净？脚也洗干净。来，脚也洗干净。好嘞，出锅了。先擦一下，我们待会吹干。先擦一下，不走，先擦干。你不擦干，哎呦，你这水溅我滋我一脸啊，宝贝。哎呀，你这洗的有一点点小丑啊，来，马上给你吹干。哎呀。好嘞，没事儿。哎呦，这边没有干是不是？那我知道了，来，我知道了。这边没干吗？对不对？
于给手洗好，洗完它就躲了，也吹干了，但是可能吹到8、9分干吧，没有吹到100%干，因为它下面这个地方它不是很好露出来，该吹的我手抓一抓，大部分都好了，所以就 OK。整个洗掉的都是毛，等待会儿再干一些，就体内体外驱虫。吃完了，心情有没有好一点？还是拍拍屁股就走人了？还有想吃没有？不然你把那个罐头拿过来给我。滴在这个脖子这边，所以要把毛发给捋开，可能会有点油，但是1、2天就好。好嘞，我宝贝滴好了耶，喂流眼泪哦，喂啊，喂。其实这个视频我昨天就已经录好了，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今天早上把视频给导出来的时候，发现拍的不是很清晰，就很糊，所以我就补录了一下。所以现在这个后续的建议是我补录的。在给猫咪洗澡的这个艰难的事儿上，我觉得我可以提几个建议，因为我觉得我这个方式还挺有效，可以帮助猫咪洗澡会更加的方便。第一个呢，就是你把沐浴乳挤到水里，而不是挤到猫咪身上。打到水里之后，用手把沐浴乳给打散了，起出泡沫，再给猫咪洗澡，这样会比你直接把沐浴乳滴到猫咪身上会比较好，因为你给猫咪洗澡就已经不是一件很容易的事儿了，它还好动。如果你的沐浴乳堆积了，你并没有冲洗干净，其实对它不是很好。还有第二点，就是你在帮它洗澡的时候，你一定要轻声细语，因为你要是跟它挤，它会比你更急。它在跟你就是猫叫的时候，你那时候就跟它轻声细语的讲话，会比你跟它大吼大叫好的很多。因为我最开始第1次和第2次给它洗澡的时候，我们俩就互叫，导致我被划了好多痕，而且后面我戴的是橡胶手套给它洗，橡胶手套直接给它刮出一个超大的划痕。所以在这橡胶手套这个点上，我建议是，如果你还不是很熟练的话，你一定要戴橡胶手套，并且在洗之前帮猫咪把指甲给剪了。那第3点也是在洗澡的过程中，你洗澡的时候一定让它背对着你，面朝着前面，前面是它一个死路，就是那个拐角口，让它面对着这儿，它就想扑出去也扑不出去，它就会有一种好吧，我既然已经出不去了，那我就继续待在这儿吧，就会这样的心态。但如果你是让它面对着外面门口那边，它真的很聪明，但凡让它看到一点点的空隙，它就直接就飞奔出去，一点机会都不会留给你。所以你一定要让它背对着你，如果它面对着你，它会感到很紧张，洗澡的时候也会不安分。但是呢，它偶尔会转头过来看你，在它看你的时候，你就给它一些安慰，它就没有关系了。那第4点呢，就是在洗完澡之后，一定要快速的给它擦干，并且给它吹风。如果你们家的吹风机和我的是一样的，就声音非常大的，那你在吹的时候一定要把它头这一块尽量远离吹风机，屁股对着吹风机，这样子轻轻抚摸的吹它。而且你这样子轻轻抚摸吹的时候，让它的头靠在你的手肘上，爪子就伸在这个地方。这样子的话，其实你是有一个手肘的力量把它给拖住，然后它也不会说自己很愚蠢的很用力的头往前钻，因为它自己这样也不舒服。而且你这样子的话，可移动的范围就会变小。还有第5点，就是在吹头发的时候，你可以选择跟我用一样的那种姿势，把脚扒得贼大。虽然说那个姿势不是很好看，但是我觉得真的是帮助了我好多，真太方便。因为你把脚撒开的时候，就像我刚才说的，把头靠在这儿，它脚放在这儿，它脚其实就是在搭在我的脚上。它想往外走的时候，它就借助手的力量，它往外走。但是我的脚能感受到它要往外走，所以我轻轻把脚一抬，这样就形成了一个阻碍。其实这样子的话，吹头发真的是很方便。我觉得你们可以尝试一下。我两边的脚这样撒开，我可以随意的移动了它，但它也不会离开我圈起来的这个范围，所以大大缩小了我吹头发的这个范围。以上就是我对猫咪洗澡的5个，我觉得还挺好用的建议点，因为我都是这么给它洗澡的，因为我给它洗了好几次，它来我们家也2年了嘛，至少半年洗1次，那也差不多洗4次了。反正最后2次我发现洗的效果非常好，所以我就一直按这个效果给它洗。干嘛你想上来是吗？我知道。哎呀，会。你看你这澡洗的是不是干净？
我是为你零食了，所以你才对我好，对吗？你才又回来找我的，对吗？你把妈妈口红都要吃进去了哦，没许哦。以上就是我对喂猫咪洗澡的一些建议。如果你觉得我的建议是有效的，并且操作方法和你的操作方法是相对一致的，请我点击订阅并点亮旁边的小铃铛哦。还有就是，如果你有别的好的方法，请别忘了在下面留言告诉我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如果你觉得到这儿就结束了，那么你就错了。后面我会放一些有关搜的生活片段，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请继续往后看。哎呦，你这天天都想往我身上穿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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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样掉下去，你看看你，你看我把我的衣服都给你讲够坏了，那要不再上来一次？那上来，哎呦，站稳了嘿，这次站不稳就真的掉下去了。你整个人好香好香，真的很贪吃，怎么还这么贪吃？天天的就这样，他的日子过得也是很快活，是不是？有没有快活？哎呀，哎呀，啊，怎么了？你叫什么？哎，Ready。你就跟着我打圈圈。哎呦，什么？知道我的目的就不过来了，过来，过来。那我叫喵，你来不来？嘿，这小丫头片。嘿嘿，原来你还是要叫喵才来呀？再来一次，最后一次了。你长得很像浣熊，有没有人说你长得像浣熊啊？有没有啊？有没有人说你长得像浣熊？嘿，站住，不许过来，不许来，不许啊！干嘛？你看看这衣服都是给你拉掉的，你还不知道错哈？对不对？衣服都给你拉坏好几件了，说出来。还有的衣服直接给你打洞，你说你知不知错？看哪里？看哪里？是什么意思？怪我吗？不是这样吗？我手上也没吃的，你为什么手上看我手？哎呦，哎呦，嘿嘿。多多再见，拜拜，拜拜，不好哎，拜拜。